3月2号晚，歌手陈红前夫李军再发文控诉前妻陈红伪造法律文件，涉嫌刑事犯罪、盗窃罪或诈骗罪。李军称，针对股东李军和李福珍在股东会决议及出资转让报告签名进行专家论证，最终结论是不是股东本人所签，并且与会专家一致认为陈红涉嫌刑事犯罪、盗窃罪或诈骗罪，且事实清楚，证据确凿，法律依据充分，公安机关应当依法予以刑事立案调查。2月4号晚，李军就曾在微博发文斥陈红毁了他的家庭和事业，称自己多年的屈辱和痛苦、家庭和公司的不幸遭遇都源于陈红对他的欺骗和贪婪，并透露陈红这两年切断了李军及其家人的一切经济来源，并且用尽了一切卑鄙手段来残害他的家人。